大家好，我上面我又来了。前两天我从洋行口带回来一个好东西，汉源特色坛子肉哈。这一罐五斤花了330哈。今天做一个坛子肉炒招牌椒，开干。这个包装非常的独特啊，是一个土罐罐，就是专门拿来装猪肉的。罐子里面有猪肉和肉哈，要把肉挑出来。三斤肉，两斤油哈。这肉是腌制过后来炸的哈。羊肝是鱼虫哈，可能这个腊肉就不好做哈，潮湿得很。他们觉得这个猪肉腌制以后再炸，炸完以后然后放在坛子里面保存啊，这样放的时间就应该比较久。把猪肉改成稍微厚一点的片子啊。再切点姜蒜片，再准备两个菜海椒，全部切成菱形片，这种海椒是不烂的哈。阿哥点火，要得开干。锅杀空气下坛子肉，这里边有猪肉的就不放油了。爆出油以后放入招牌椒，一起煸炒。这个坛子肉吃出来的口感就跟腊肉不一样哈，这个有点趴，腊肉反硬哈。放入姜蒜片，继续煸炒。最后放入配菜。然后放低点毛毛盐，激进一点。要得了，起锅。这样一份非常下饭的招牌椒炒坛坛肉送给大家。就这个坛子肉炒招牌椒，我后几天评论里面有个小红心，你没给吗 ？Thank you， 妹儿对马起，来哟，请了。要得，很干。尝尝这个，搞搞嘛。真的肥的，我觉得肥的好吃。我在阳光已经吃过了哈，我没得吃。然后我跟你说，非得我说的一起吃。它这个跟腊肉的区别就是这个有点趴，然后腊肉是反硬的，而且这个汁水比较多。嗯，跟腊肉比，嗯，啊，是不一样嘛。它这个肉是已经炸熟过了哈，炸熟以后放在坛子里面了。你看一斤肉炸出来只要半斤，就有50%的油全部煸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也是劳动人民的结晶哈，充满智慧啊。可能那边天气潮湿，可能腊肉肯定长蛆。我们只要不得长蛆，我们放营养液没问题哦。但猪油不好点嘛？那这样。哎呀，非常好吃啊，香啊！你说中了吗？什么时候吧？哦。没听说，嗯，那让俺汉源吃吃，我头一次吃肉我都感觉很诧异哈，还可以。你平时你惯不惯你？嗯，坛坛肉的嘛，啊，装坛坛肉。他们汉源地方没家没户都做，因为我们这儿没家没户做腊肉是一样的。嗯。我参加坛坛肉。他专门做吃的，跟那种大坛这种。啊啊。一买一坛，可能买几十百斤。哦，就是，那三头猪羊全部扔坛子肉。哦，那那吃的时候要弄的就是。哦，那我改过。真的哦，还是肥的，我肥的好吃啊。旁边电视频到这儿，如果喜欢我，喜欢互动就请关注我们。我哪里？我明天见，拜了个拜。